下，在楼下，是，又跟他拼了。我和你判了。你说你脸又硬了，哇！我还可以打麻弹让你起两次，无敌了。蚊子走开！更上面。哎，我还有一个雕的，我看不到在哪里。哎，找到了。这什么？那是突击龙，我却是猫系龙。毛西怎么带我走的路跟你们的不太一样？我怎么遇到雷二龙？这个毛西用带我来捡毒鸡啊！我觉得他是智障。你们在叫那个坐骑的时候有指定魔物吗？有啊，我会指一下。为什么我指定了他不会引导到魔物旁边啊？他跑去找毒敌耶。就是我的坐骑都比较笨、啊。青蛙是不是要爆了？我青蛙打爆好了，气死了！哦，暗戳。麦斯软化尾巴，
那别人那是动尾吗？还是值多少钱？嗯，都可以啊。哦，多高哎、欸！别吵、啊。要、哦、不然我直接抓好了啦。你能抓了吗？我正要去抓、啊。不是，我说现在能抓了吗？哦、我看到骨头、啊。没有，我就问问。可以，你就问问。哎、欸，没有升等哎、欸，又是差一咪咪哎、欸。你抓完了？那个奈斯抓了吧？怎么这样子？怎么？然后之后再交一头中分哥出来给他了。只问一下中分哥为什么没有升等？我们要来刷到六等达利战和黑狼啊！为什么中分哥竟然不是力战的？我的天，他排不起，排起他、欸，瞧不起他。力战支持，好可怜哦。不怎么力战，他明明曾经很强过，为什么不把他用强一点？走到了。没事，我也到了。又找到米虫了。骗人，这是大赢哎、欸！你那么苗条，六了，六了。
敬我们伟大的东风哥，为了我们贡献很多。不仅吃了灭尽龙，对，他把灭尽龙吃了，虽然被剖肚了，不过已经很光荣了，可以吃他一口。人要去抓吗？我来，我来。你睡好看一点嘛。好了，巨大的矿。超！哦，我也不跑了。哦，谢谢。我这两只蚊子死定了。巨大矿。小房间没有的话，就是这里啊。我家里面，我家里面。那在这里了。就在下面。上面。哦，是上面吗？对啊。我这里。是贝娜。我现在直接引黑狼鸟出来，它就会变力战的了嘛？对啊。好，完美。荒地降了，荒地跟陆珊瑚都降了。有了，先别动，先别动，我等叫那个节操出来。力战雷狼呢？真的力战雷狼哎！好了，是吧？不是啊，我要怎么瞄准？对不起。请问近战武器要怎么瞄准？什么近战武器怎么瞄准？哦，嘻嘻嘻，好，没事了，我忘记近战怎么玩了。啊 ，C 或者 V 啦 ，V 是按着，谁让你按着？我想起来了，我想起来了。谁让你在？丢掉啊！我们丢掉，叫走啊，叫走啊！他看到我们了。
来了来了。那个魔熊，我先丢他一个大便，让他离开。真的离盘，要修哦。啊，你们争你们争，我先写好了。斩红黑狼。谁输了？黑狼鸟输了。你偷我橡皮擦！哇！雷狼跳过去给他撞。好拼哎、欸！哇！我亏了，该救他大便。你占了雷电壳，我就大一次大便了。尖锐石之术，哇！我输了。集成，还没。集成。不去也结束了。他点头我就死了、欸。哎呦啊！我不去就没发动。
狼回来了。哎，我大便。我再叫他走一下。谢云安，千里离婚。来大树王，帮你挡！有没有人敢动？我帮你挡了一把。没看到，有啦，有瞄到，可是根本不会打我吧？会吗？我不知道、欸。我看你在那个兔的口前面。没关系，我死大不了再去发动一次步区而已。怎么听起来蛮？我刚刚没有发动步区哎、欸。还因为你哎、欸、没有重置过的关系吗？那我不带他出去。哎、欸，我说要爆哦！呵呵呵看着我，这神秘的钩爪。勇者帮我软一下头皮。OK， 勇者来啦！靠你的勇者！